欢迎收看三耶家庭卫生清洁日。11:43，今天是一期打扫卫生的视频。话不多说，开干！回屋，进去，纸钱，进去。魔法飞毯，走，在里面待着，开心的。OK。不是气味的。的
把这里全部都洗出来。泡一下。
应该要切成袋儿。这次弄了半袋儿了，大概也不用单独清理，到时候满了直接拿出来丢掉就好了，很方便。干了。反了，正过来。对，全包。第二天干了以后，全部铺上就结束了，拜拜。